各位电视机观众，大家早，又来到我们凤凰命的时间，我是何怀真。在礼拜二大盘呈现一定要跌，因为5月31号嘛，调降权重了，这是一定要的。所以说这个地方来去比较一下，实际上调降权重本来到什么预期心理，然后台股就什么减少，什么一定要跌，但是台股不过什么跌了吗？只有一点而已。为什么尾盘有400多亿，好，从这个地方尾盘拉上来，拉了25点。那为什么？你说老师，那这行情要大涨尾盘还不是的？这个大盘很多的股票里面的含义告诉你什么？你要小心，有些股票会大涨，有些股票开始要大跌了。我跟你讲真的，所以我就很麻烦。我常跟你讲，在选股第一会买会卖，写在这边，你就把这个循环把它搞清楚就可以了。好，这边来讲，现在明天就是今天开始6月1号来讲，现在正式大盘进入什么你要赚大钱的时间点来临了。但是如果你要喜欢用以前那种方式去追一些大家报上面跟你歌颂一些股票，你现在熟悉，你一定要记住我再送你两句话，那是以前我的很多人朗朗上口两句话：买在乏人问津处，卖在利多见报时。你只要严守这个，就是什么，就跟什么，你要懂得这样子的话，你就可以最少哈，不要贪心嘛，赚点小钱一定有的嘛。我常跟我们的一些新的朋友这么讲话，说你常常的100-200万，你凭什么跟人家报长线呢？哎，有时候不小心，就像以昨天来讲，我们这些股票，大盘在前天礼拜一上涨的时候，它也涨停板，昨天大盘在下跌的过程里面，我请问你，它跌不跌？它继续创它反弹的新高点，这才是真的，这叫真正的主流。但是主流不是你看到这个主流才去追的，到时候你还是会输的。但是从这股票告诉你什么？我跟你讲说，生技股基本上是6月赚嘛。所以生技股实际上最好赚就这几档股票，现在很多人都赚到钱了，但是你还是要多赚一点。好，股票怎么多赚一点？有些股票这样已经确定怎么大家的人云亦云的时候，它是最好赚。但是你有时只要稍微追高杀，你也知道现在涨跌幅开放10%，不小心一个涨停板到跌停板的话是20%，说实在那赚20%，说实在有些人，你想想看，100万如果能赚个一个礼拜赚个20%，我请问你开不开？那代表是20万呢，你哪要长线的道理，对不对？现在很快速就可以获利，这样慢慢停结，你不小心一个月做个5次，好，对不对？4次啊，每周一股哈，做个4次好了。我请问你有没有办法加倍奉还？那凭什么你以为你可以加倍奉？凭什么你可以加倍奉还？一定是你本身不要去追嘛，你不要步步进逼嘛。那有些股票就不是你赚的钱，你为什么每天要赚到很满嘛？对不对？那有些股票一定还是目前还没人要，你就偏偏一定要抱住它。那真的说你跟你自己的钱开玩笑，因为毕竟大盘昨天这个量是假象的，你也知道它后面400亿是什么？是一个转换持股的动作嘛？就是有些人就是股票杀掉，有些人就买进嘛。所以你要看得懂什么股票。这个地方是人家已经要轻轻放下才是重点，对不对？你要注意这个方面，你才有办法赚到钱。所以今天实际上这个地方你要很小心，今天开始会变成极大化的行情会出来。大盘当然这个地方你问10个，已经最少好8个跟你讲，大盘已经来到季线以上了嘛？那我请问这是空头吗？你说不会，老师是多头。对，那请问5月13号谁告诉你台积电143我已经全部回补了，有没有上涨？所以大盘就很明确告诉你，就是在我的掌握。我觉得那是5月13号告诉你，那是你最恐惧的，跌破什么10年线，我就看不懂什么叫10年线，多少人就跟你摇旗呐喊，跟你讲大盘要跌到7627，我说你不用管这些啦，大盘就要来到7627，我的股票还持续逆势上涨，就怕它不敢跌而已。但很可惜，大盘真的不敢跌，我有什么办法？不敢跌要继续赚啊，对不对？大盘大跌，在如果是以我操作，但是我们会员真的可以加倍奉还，你还更是看出谁是市场上真的让你成为大赚钱的赢家，你才更要大赚。
所以今天来讲要跟你谈什么？这个因为这个六月份开始有个小稍微有变化盘，就是变化球出来了。我把话给你讲到前头，你不要高兴的太早。不是这个行情，它不会涨，它继续涨。为什么继续涨？因为台积电不会跌嘛。我一定想说台积不会跌。那再来就是最重要，大立光虽然昨天有点小跌，它五月底我就给它只要收在2700块之上。好，你也看到现在进来外资法人多少给你调高到3200。我请问你，4月25号来到2135，他有提醒过你这个地方调高到3200吗？所以我想讲说，你不要看他报章媒体跟你报告的时候说你买点低点都没有，我怎么跟你谈大立光了？我从2300再告诉你，这张股票你不要怕，不小心跌到2135，我说他领先大盘落底，就是4月25号来到2135，我没有跟你谈这张股票你要持续到现在来讲，那他妈才真的赚大条的，对不对？有赚大条，就买一张你也可以赚个500块以上嘛，那代表就50万。但他大立光哪有贵的道理，对不对？所以接下来讲，我要跟你谈什么？你要相信对人做对事。我是要主要跟你讲这件事情。好，接下来我们讲重点。这张股票是唯一这个月来讲，你还可以买在法人问津处的股。6月1号哈，你一定要你赚。好，如果你错过了基亚，错过基亚77块、75块，那没有办法，它也不会再来了哈。甚至你昨天如果能买在3176的一个基亚，买在86.5的，我觉得我替你什么？按个赞字，因为你很厉害啊，你现买现赚啊，代表是这张股票什么？我觉得你这种的股票真的说实在，还是继续续报，好，继续续报。我已经把标准答案给你哈，而且5月27号，他说老师你有什么特别的消息，或是什么？实在你都不要想那么多，你只要是好好深入一家公司，我常常一档股票，它就像你自己的小孩一样。你要长期给他培养一些什么感觉，你就可以赚了很多。你不要老是没生那么多小孩，因为东生一个西生一个，你怎么照顾得了，对不对？一个小孩要花多少时间可以照顾来？同样一档股票就是小孩一样，你要好好跟他培养一个关系，把他培养什么长大成人，那你们才有成就感嘛。赚多赚少尽量赚，大赚小赚都要赚。但是以目前来讲，实际上我们上个月在大盘都没有正式启动，都已经什么特别的赚都已经变成大赚了，啊！电视机观众最少有点小赚嘛，因为基亚5月27号告诉你买基亚这档股票，好，包括我也跟你讲，75到77块全力买进。为什么跟你讲？现在这档股票就是所谓长期的买在一个法人问津处，好，你不要说哎，老师，那现在涨到90块还可不可以再买？我觉得它很便宜啊。那你不是你以前为什么敢买在480几块？奇怪了。而且这张股票最有味道的地方是在哪里？我一直跟你讲，去年的时候，这张股票实际上第一波在拍谁，我也没赚到钱呢，我也是赔钱的。但是我跟你讨回公道，你怕它干嘛？大盘不好，对不对？我先退啊，保平安一下啊。但是当掌握到机会，这样子就值得了。所以我跟你讲的投资们，你要有观念，股票不是拿来报的，股票是拿来帮你创造获利。有时候一两档股票做不好，哪有什么好丢脸的道理啊？我们又不是神。我们是真实的一个操作，所以一两档股票，如果你不轻轻放下，你会出事的。我亲爱的同志们，你一定要接受这个观念呐。那你说，老师，我就设每一档股票都散设停损点、停利点，那也不是这样讲。你要知道一个尊重一个趋势，趋势当它不对的时候，你就要好好的轻轻放下。有一天当它对的时候，我帮你讨回公道。因为选股才是真的第一人，选到一档好的股票，你可以等待嘛，耐心等待它再一次呈现一个好的买点。就像去年11月26号这档基亚，那次说实在，我买在大概是95块啊，赔钱了事啊。但是这一次，单这一，我就跟你讲，那次跟你讲，长期的大市在85块，一张都不要卖，73块这个地方，结果不小心这档股票的确跌破长期的大支撑，我们先退。尊重趋势嘛，把钱先收回来嘛，对不对？收回来之后，等到它时间你对的时候，它果然这一档股票跌到哪里？跌到50块，很可怕，对不对？对不对？少点红台位，昊鼎大涨它也没涨到，昊鼎大跌它也跟着跌到50块，那所以代表什么？这个股票实际上就是趁着大家在升级股在不好的时候，它最后的洗盘。如果严格来讲，你问我说老师昊鼎好还是基亚好，我当然爱基亚，我怎么可能爱昊鼎？
你了解我意思，我等一下跟你解释下去为什么。因为第一个基亚便宜嘛，第二个基亚曾经大跌过嘛，何况在基亚的过程我曾经是这样跟你谈的嘛。这张股票你要注意哈，它历史上的量在8921张，是2014年两年前的8月22号，那是它是上市的最大量。它比它从486块大幅度的下跌，来到连续跌21只跌停板，然后最后打开那是多少？吓都吓死了！打开之后的那根量，就是在这个地方，好，8921张是最大量。好，现在过来，你看到这个地方105.5，这么大的量，你觉得是一般人在做一个进出，一定不可能的事情嘛？所以接下来讲，实际上它全部的一个取决它的法人成本区，一定简单一句话，就是在这个地方嘛，包括这个地方又是大量区，11月27号，去年6327张，也在103块，所以现在这张股票最重要。你要赚一个小朋友认为说他回到三位数字，我觉得为什么不难？第一个来讲，那个都是法人的成本区嘛，你怕何怕之有？但是有时候时间点对的时候，你该赚要尽量赚，你了解吗？这就是所谓的基亚，你要把它好好的讨回一个公道来。包括这张股票，我那时跟你讲，它止跌在这个地方，结果不小心跌破，我们就退嘛。我现在跟你讲，你85块还是全收了，好，我已经跟你讲这么清楚。所以我前两天就跟你讲要全收了，我甚至告诉我会82块买进，你看昨天对应在哪里？83块，代表什么？这张股票就是没，它就是已经这个地方底部已经成型的股票，你只要不要追高杀低，你任何套牢基亚的人，我认为你要多赚一点。我跟你讲为什么？所以这张股票，我认为你可以好好的善加留意一下，因为这张股票，我认为六月份应该会蛮好赚钱。我先把这张标的股先给你，好，这边来讲，毕竟这张股票是之前好我们怎么操作的，我跟别人有什么不同？我不是跟你胡说八道，有时候股票真的跟你讲，你最难的地方是什么？你常变成孤儿。因为你的股票老师不给你追踪，然后他赔钱他就不理你。哎，这做人不可以这样。我常跟你讲，真的，我们在电视机观众，好，你虽然不是我的会员，但是只要我有能力，我都尽量帮你做追踪的动作。不是说一定要你来参加会员。说实在，你电视上如果看到 OK， 大家长期培养一个善缘，也不见得说有什么不好。那人生没有这么现实的，好，所以这行业的确很现实。你没有做动作，你不要来找我，因为讲实在，你没做动作，你来找我。我不让你赚不到钱，说什么买拍谁啊？你了解我意思啊？所以说我只是跟你讲说，一两档股票，我当它时间也对的时候，我会跟你负责追踪到底。我不敢讲说每一档股票都赚钱，但是最少要十拿九稳啊，不然每一档股票要赔钱啊。那我有没有十拿九稳？你看我电视过程里面，一定都什么都应该还不错啦，要一个小赚一定没什么问题嘛。我都勇于告诉我的看法。所以说，同样的这样一句话，如果你今天一样要打电话进来，你要确定想清楚，我跟别人是很大的不同哈。不要说哎，我再试试看，我都不用你试啊。坦白讲，你继续看节目都没关系啊。我觉得投资朋友被别人伤害大之后，难免会有点害怕。好，这地方我说你可以继续看节目，但你当因为有时候你进来的时候要马上做动作，的确很困难。想东想就，然后想到最后的时候，哎，行情过了。我也没办法赚，就像昨天早上一样，基亚就是一个很好卖，就最低来到83块，而且是早盘的时候，你都什么，它真的可以买进的地方大概就85块左右，但是你常常等到它已经上涨到90块，说老师，我想你好像对了，所以你一定要下定决心把它交给专业，我就有办法加倍奉还给你，你了解了吗？这种股票真的说在，这个月生技股是一个非常好赚钱的一个月。你可以好好去留意一下哈，我跟你谈了一个基亚哈，如果你手上还有，善加利用一下。我不是要叫你一直追追追哈，最少短线来讲，我认为你觉得有道理，可以等到这个地方，谢谢我一声啊，因为毕竟这个地方就超跌区，也算是对电视机观众一个什么小小的交代，好，小小的交代。那好不好？我认为它比它好，比那个浩鼎好太多了啊，浩鼎你就不要追了，为什么哈？不要说是因为我没有，就叫这 push 大家不要有，因为不一样的地方基亚，如果不小心这个怎么？它的这个公司有跟你讲 ，OBP301， 好，这个地方来讲，如果真的它潜在的授权金，虽然目前公司是否认的，但是这个对基亚来讲是一个很大的益助，包括它的细胞培养，实在早就在亚洲已经有受到认证了，亚洲这个地方已经受到认证，所以这家公司实际上它的一个过程，它的生技本身的一个里程碑是比。所有的
耗顶来得更快，等于说它的成功率哦已经达到一个比较有高标的地方。所以它为什么那时候大家期待它486块而跌到这个50块来？甚至说出来，这种股票是经过一个大幅的调整。你那时为什么买它？就是那个梦，肝癌的一个新药的梦啊。的确，这个地方来讲，它都进入都还什么，都还不错嘛，都已经在持续上它的一个都已经到第二期以上了嘛。所以这个股票来讲，实际上我认为说，你反而这档股票，如果你很喜欢昊鼎，很喜欢中裕，我倒不觉得你好好去把你的基亚多看中一下，我觉得这个这样对你的荷包会稍微有帮忙一下。好，这边来讲，那至于说哈，我昨天也跟你加以证明一下，说进来的股票真的在玩大风吹，你要小心。我今天点名几档股票在上半段点，第一个来讲，中裕我就已经跟你讲得很明白了哈，中裕连中裕我都不会要，中裕我昨天。早上节目跟你讲，这种股票它开盘的时候实际上稍微小高一下，我是不是跟你讲说你不能再去追？你不要忘记中裕跟昊鼎的教训，有很多人赔在里面很惨，现在很多人跟你摇旗呐喊，我请问你到底要赚多少钱？我认为这个地方对你来讲都是一个大卖的地方，你把它卖掉，把资金保留下来，它已经还你一个公道了。他说：“老师，他以后不会涨，他不是 MA 喜欢纳入他的成分股，你不急啊。很多时候都是什么利多见报的时候，那个就是梦碎的时候。我投资朋友，你毕竟是散户，你不能一直追。你难道你不能轻轻放下？我们找一档从底部像基亚一样，从77块买进，不是很美吗？甚至说上，我也跟你讲，基亚如果85块，我认为你再买都是试买，不是卖。”短线好像稍微回个三位数字，还他一个基本面的公道，我觉得合情合理。你何必单恋这种股票呢？中裕呢？哇，好像公司很大，单单这些公司以前炒作过一波，没有正式在落底之前，你还是以短线不要追高杀低为主。政府已经还你一个公道了哈，包括昊鼎也是一样。请你见好就收哈！以前昊鼎是吓了半死，有些人都要，甚至很多会员来找我，400块、450，我说你不用急，他最少回到500块以上，真的回到这边500块以上，说哎，老师，那这样还可以再买？我问你，600块的昊鼎，你要赚多少钱呢？你告诉我了。而且我看到进来很多人在跟你报告昊鼎终于好在哪里，我请问你，他有在低档告诉你买昊鼎吗？那就好了嘛。不要再买，留点钱给别人赚哈，因为你的钱是很可贵。我今天讲不是嫉妒你赚钱哦，这边来讲，你自己好好自己好好注意清楚。所以代表什么？生技股的行情是在本月份，但很多股票领先上涨之后，真的说实在，都已经面临那个这个地方，人家正在解套啊。你这边你真的是，你不要再步步再去做进步，对你的荷包，不要再去步步去进逼他，他已经还你一个功来这边，你要见好就收。了解我意思吗？好，接下来讲，我跟你讲说，今天真的说实在，这些股票反而你都可以保留下来。好，我认为这个股票最早基本面来讲，都什么都还不错的，所以生技股很好赚钱，它是台湾的一条生路。但是坦白讲，有很多股票你不要随便乱碰，到时你用一缸子，我常常碰到那个生技股套得很严重来找我，他说啊，我赔好多，赔最多钱就是生技股。那为什么你会赔很多钱？因为它涨幅最高嘛。所以生技股说上你要操作，你就跟着我的步调来做。这个地方来讲，你一定要你赚的生技股就这档股票，好，41到42块，请你今天好好的把握，弯腰下来捡钻石。那另外那些股票，相信我拿过来，我帮你做层层做把关，好，把它退出之后，这些股票如果你有征召你的股票，这些股票未正式结束，请你续报，我还要再加码。那有一档从底部。像基亚一样77块、75块正式上来，这张股票我一定要你赚，也欢迎你稳赚系列弯腰下来捡钻。这张股票我认为你应该好好的大赚一下，好好的把握一下我们全新的推出，马上赚。而且记住，想清楚再把电话拨通，不要来没有想清楚，东想想西想想，那进来我对你没有帮忙，那你电话就不要打进来，好像这样说的浪费大家的时间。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在生活中，有许多的病菌透过飞沫和手传播。打喷嚏时，用手帕掩口鼻，来不及可以衣袖代替，减少病菌散播。预防疾病传播，请注意咳嗽礼节，并保持手部清洁。
超越大盘，领先市场，挑战自我，掌握行情。市场的常胜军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坚强的研究团队，准确的多空操作，稳健的获利绩效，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开启非凡人生。您财富的管理专家，亚洲投顾，亚洲投顾，珍惜所托，真情照顾。咨询电话02-2578-3777，2578-3777。戏剧好物，趣味设计，居家生活，创意商品都在 TTV iShopping。上网搜寻爱品网。地震了，怎么办？一趴下，二掩护，三稳住抓住桌角。更多防灾常识，请上台湾抗震网。他们在加什么啊？1919食品检举转一，标示都不清楚。1919食品相关咨询转二，食品有问题还不给退费。1919消费问题转三，食品企业法律不知道怎么咨询哎。1919中小企业咨询转四，这些是进口的还是台湾的？有安全吗？1919生鲜农产咨询转五，全国食安专线1919，一通就够。卫生福利部关心您。海彩端午加码讲不完，大乐透端午加码，10组1000万，20组500万，威力彩头奖加码2亿，端午加开大奖等着你，现在就买，好运来。侯婉云、王梦萍、陈乃轩，陪您一起看盘，请锁定非凡抢先报，锁定非凡，掌握未来。又回来我们第二个单元哈，所以台湾这个从我这里跟你讲说520之后你就不用担心了，他一定行的嘛。我们的小英总统有没有行？当然是你现在越来越看他当然行啊。所以有时候要看一个大方向，要有国际观，你赚钱才会很可观。好，这边来讲，那520的行情也的确在大家非常忧郁之下，那魔咒都没有了，而且到现在都已经来到8500，也站上季线之上。但反而在季线这边的情况已经来到8500了，我反而告诉你，行情继续会走，但是你不是随便买随便赚的时间点，是已经过去了。这地方好像要好好去注意，什么是真正会让你赚大钱的股票。那有些股票已经时间点到，就轻轻放下嘛。就像我跟你讲，这个东西你就不要再买了嘛，我这已经跟你讲好几次了嘛。好，你不要到时候买上就说哇，我好可怜，这有时输下很可怕。那时候他很多靠戏的，真的很可怕。腰斩在腰斩的哈，这边来讲，那这种股票真的说起来就不要再买进，包括4147的一个中宇，我也很喜欢哈。那可是真的很可惜，这档股票我这次没有买到，但是反而这边来讲，我反而叫一些我们的一些旧会员来讲，有手上有全部出光了，就是265，我也跟大家讲得很清楚啊，你可以参考一下哈。我这是我的诚意哈，给大家做个参考，这个地方来讲，让你继续去印证，我们不是。谁的盘面上涨跟你讲上涨，下跌跟你讲，我永远是领先告诉你，盘面上有个什么重点的一个 mega 在哪里。本来说实在，你哪会赚到钱啊？是追高杀低的。那包括这宏达电来讲，很多人这两天在跟你邀请，那说什么轧空股，它是要一起被轧上面空啊？哦，对啊，龙卷很高啊，龙卷很高，说实在，代表它一定会轧空吗？宏达电这家公司最大的缺点在哪里？对，没有错，它诚信不够。我承认它诚信不够。它常常每次只要发布它利多的时候，常常短线上的高点。所以你很多人买在100块、200块、300的宏达电，我必须要坦白跟你讲，它已经风光不再了。它不小心，它只是一个做价差的股票。我也曾经吃过宏达电这档股票的亏，赔过钱嘛。所以你要从里面去汲取教训，你要好好把它培养跟它的关系，它到底是怎么样一个股性，你要先了解。好，不要说只是爆爆爆，每次300块你也学人家爆，人家如果买在70块以下，那赚点钱那是应该。如果你是买在200块、300块，甚至还有人买在600块，你是要怎么赚回去啊？不可能是。当它这个 VR 真的太火红了吗？真的吗？你觉得真的是这样子的吗？我觉得不难的哈，所以它全部全省开，每次利多见报时，你反而要做一个什么卖出的动作。所以昨天
我也告诉我们会员，只要你本身带了红单，我叫你卖出，而且什么，我加强语气，全面翻空。股票就是要会买会卖，它时间点到你再追上去，你会没钱赚。它顶多这张股票认为三位数是100块而已，那我请问你才十几块加上，你不会留点留给钱给别人赚呢？你听得懂我意思吗？因为毕竟他公司的获利是真的相当的糟糕，而以他公司的广告的成本这么大，拼命的做广告，我请问你，那个将来都是羊毛吃在羊身上，都是要回馈给股东的，怎么可能赚钱呢？宏达电最大问题，它的广告费，包括它的一个铺的那种费用呢，人事开销费，就是所谓的那广告费，好、哦，太大太大。那可是它的毛利率又没有提升上，而不是高毛利率的股票，那你我请问你，这种股票你认为它会涨到什么天涯海角去？不可能的事。反而这档股票，好、哦，我认为相当的不错。这张股票就是我跟你谈谈，跟你讲 F 立丰 ，F 立丰这张股票就是很好赚钱。你看这张股票，它毛利率有79%，其实上原则来讲 ，F 立丰它是比大立光的毛利率来的高的。所以这张股票说实在，是不是就很好赚钱？去年赚一波，今年我们继续赚一波。今年买在哪里？我想就是所谓的电视赚，每个人参与过这张股票都赚钱。然后目前呢，那时候我们为什么买它？是因为达尔夫那时在258块。它不过160几块，为什么不能比价？好，现在结答案出来。现在目前的一个达尔夫也准备要当然要上市了，它目前的股价从400多块还是虽然打回来，现在还在320块左右。但是以前它跟 F 立丰两个人什么是伯仲之间的，所以代表什么？它两个只要达尔夫涨越多，F 立丰这张股票一定会跟着来。我跟你讲，这个地方你要有观念。所以什么是好的股票？好的股票不怕套牢，只是什么样？什么把你的成本降得比法人来低？因为法人一定都不敢卖的，只会做价差。那接下来讲，今天还有一档真正要给大家进场的动作，就是生技股。欢迎你把电话拨通，好，我们将会跟你做联络。祝大家操作顺利，明天见。旅游难免发生意外，要怎么准备才好呢？国外医疗费用贵桑桑，出国前最好选购适当的保险，旅平险加买附加条款，保障多更多。长期出国或度假打工，要选对保险种类，并注意效期。外交部驻外管处可以提供必要的协助，但是没有办法帮忙支付或代垫医疗费用哦。朋友们，出国前记得选购合适的保险，让出国更安心，有备无患哦。超越大盘，领先市场，挑战自我，掌握行情。市场的常胜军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坚强的研究团队，准确的多空操作，稳健的获利绩效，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开启非凡人生。您财富的管理专家，亚洲投顾，亚洲投顾，珍惜所托，真情照顾。咨询电话02-2578-3777，2578-3777。戏剧好物，趣味设计，居家生活，创意商品都在 TTV iShopping， 上网搜寻爱品网。来者何人？来干什么的？到你这儿来玩玩。证件呢？请看。啊！